刮得呼呼的。走，快睡。好，咱们收拾收拾东西，出发吧。大家好，我是长汤哥。一扔，现在剩下一条狗了。咱们徒步去挑战一下内蒙古最冷的根河。多亏有这个小围墙呀，要不把这些东西都裹跑了。还得捡。哎，这个桶放这儿了。这两天没有涨下水啊。这桶都是空的，风大都给刮跑了。我赶紧收拾一下东西。风大这天就冷。好冷呀，好冷呀！冷不冷，贝贝？好像这是在山里边第3天吧。冬天就怕刮风，刮风呀，一刮风就冷。不行了，动手动都不行了。一下就冷成这了，说话还说不利索了。本来就不利索，再给刮点风，更不利索了。巴音沟大桥，哎呀，贝贝跑的，嘿嘿嘿嘿，走。这面基本上没有村庄，因为它牧民多，3一户2一户的，所以根本不知道你走到哪儿了。看看这山里面，前面好像那个绿色的应该是一户牧民吧。就那一户，就用导航搜的话，也搜不见这附近的村庄。对面这个大桥是铁路，哎，这儿的风好像没有那儿的风大了。真冷啊，朋友们！今天把手给冻了，戴着手套了，把手冻了，所以得要把这个东西准备套上去。这个是不是这样绑的？哎，这不会绑的。哎，是不是这样绑的？应该是吧。没绑过这东西，手冻的都不听使唤了。
这样就暖和点了，不是这样的，是不是这样的？这样应该就暖和点了，我感觉这对。要不今天戴那个薄手套还冻手，这样应该就暖和点。又开始爬坡了啊！又一个大型车辆爬坡车道。今天的天怎么冷成这样？咱们看一看今天的气温到底有多少度啊？嘿，哎，又没网，一爬这个大山就没网了，奇怪。哎，按理说应该有网的，平原怎么会没网呢？这是谁发明的这个套的？戴上这个就是暖和，跟我平时戴那个薄手套了。今天上午那会儿，我还是感觉，我说这天大晴天，雪还没下来就冻成这，我说这完犊子了。这往更河走，可要冻个七七八八的，还行，感觉有这个东西，戴个棉手套应该能行。今天这山顶上高，这风大，所以它比较冷，就动手。啊，冷死我了！这天就冷的受不了，这还能行？离223还有266公里啊！动手动耳朵。今天怎么冷成这一下？感觉就有零下10几度了。看后面。后面这是玉米地啊！哎，这好像还有玉米的吧？还没有拔了玉米的，好像。这边，哎呀，哎呀，就水。哎，没有玉米，有。看，这么小的玉米，这地上玉米还没有拔了呢，整片的，面积还不小。怎么他这玉米不拔哎？这边种的庄稼很少啊。我在上面就看见有一大片，这儿还有一片。看遍人家呀，那里面有2户，那个山跟前有3、4个房子，再没有人了。这风刮的成了鸡冠头了。前2天戴这个东西盖着点耳朵，
就不动了。今天这风大，这边的耳朵不动，它这边风往过来吹的，吹过来这边动着。这么大的风，山顶上还有一个挖掘机和一个装载机干活的，这不知道是干啥的，在那山顶上冷的飕飕的。看，做什么平台的这是？和谐号怎么给停了？这个火车怎么给停了？瞌睡了是不是？哎，停在这儿不走了。你看这块也是玉米地，这玉米地都没有播了的，没有掰了玉米的。休息室，我这的休息室。哎呀，今天可把我冻坏了啊！太阳又快下山了，但是我不想走了，为啥呢？看看，这儿又长下一排房子。看看找个地方，那边有几个门是开的。再看看今天晚上能不能在这里边做点饭，然后咱上车里边睡觉。哎，看看这个房子，都不行。哎，这房子还是好的，朋友，还有电的。没有，哎呀，这锁的。这儿也有个房子，这个房子也行，这个房子小点儿啊，锁是干净，这个房子还是干净的，没有人。剩下的都锁了。在这个房间吧，街里办公室。好了，今天不走了啊，咱就在这个院里，这个房子里休息了啊。我把狗狗拴进来了，让它在这儿暖和点儿，要不冷的。这地下有2双破鞋。嘿，破鞋，你那不是垫子给你拿进来了？嗯，拿进来垫子了，你卧那儿。他就在这收拾东西，准备在这儿准备做饭了。这个炉子虽然重，但是暖和。一会儿天就黑了，黑的可快了。哎呀，今天晚上舒服了啊！这么冷的天能找一个这房子做饭，多爽！哎，这样，起锅上油。哎，咱先做咱的饭。这一罐罐肉，从西陵号这吃这儿还没吃完。这是油，不好拿。先把13香倒里面，放在油上面，别扒。也放着。越做越简单了。
美味的卤往往就是一勺生水浇灌它一下，然后它慢慢的动，出来就是好卤。好了，开喽！今天这个房子可是那啥了，给管了大用了。要不今天晚上在外面做饭，现在可做不出。现在最多就是炒蔬菜。风大了，天也冷，一个也冷，第二个饭也不好做。看看咱山西的手擀面，开喽！今天可让我体验了吧内蒙入冬的这个气候变化。冻得你肝肠寸断，热的你满头冒汗。哎呀，这汤汤水水吃点，瞬间就暖和了。我爱口，这手比炭还黑，我啥也没这。你千万不要客气啊，我的小贝贝。嘎吃啊，吃好喝好，明天你再嘎跑。贝贝，今天晚上就在这个家里玩啊。贝贝今天晚上就在这个家里玩，他也没吃完。锅和水壶就不收了，明天再收啊，都没水了，放在外面就那个啥了。放在外面就过跑了。今天这风大，咱把灯拿上就睡觉了。哎，给他把门背着点。哎，回点哎，今天这会儿这风不大了，好像是。咱还在车上睡啊？咱睡的车舒服啊。收拾就准备睡觉了。今天的天属实就是冷开了。哎，不知道是啥原因，怎么今年这感觉这天实在冷的不行呀。身体不行了，老了，不适合户外了。哎，今天这把我给冻坏了。戴着棉帽还，白天走路没戴，停下来冷了，戴上了，扣子也坏了。好了，朋友们，咱收拾，就准备睡觉了。我把床来铺一铺，脱了这个大衣，铺开床，再睡觉。今天的视频咱就分享到这儿了，啊！祝大家做个好梦，晚安，拜拜了，咱们明天再见，争取安安全全、顺顺利利到达根河啊！